烘干的目的它是为了把衣服烘到干，那风衣斗的目的它是可以放进去试点。大家可以试一下想说这个没有问题。它在执行的时候，其实手针会跟着做翻滚，就是在你整个烘干之后，它会去做一个风衣的形成，利用这样的强风去达到你衣服组织的效果。然后其实你可以仔细看一下，像这样的噪音啊，你在家里其实应该就没办法听到，是蛮小的，反响这么大声就这么小。那其实它隔音效果做得很好，你关起来基本上在家里是没有声音的，会差异蛮大的。然后还可以再来看一下，就是它其实有获得日本这边有一个发明奖的鉴赏。